之外入三一而后至皆三让而后生所以至尊让也冠喜阳至所以至邪也拜至拜喜拜受拜送拜祭所以至敬也尊让邪敬也者君子之所以相接也君子尊让则不争邪敬则不慢不慢不争则远于斗辩以不斗辩则无暴乱之祸以思君子所以免于人祸也故圣人至之以道乡人是君子尊于房中之间宾主共之也尊有玄酒贵其职也修出自东房主人共之也喜荡东荣主人之所以自邪而以士兵也129宾主向天地也借尊向阴阳也三宾向三光也让之三也向月之三日而成破也四面之坐向四时也天地炎明之气始于西南而盛于西北此天地之尊炎气也此天地之义气也天地温厚之气始于东北而盛于东南此天德之盛德气也此天地之人气也主人者尊宾故坐宾于西北而坐介于西南以辅宾宾者皆人以义者也故坐于西北主人者皆人以德厚者也故坐于东南而坐尊于东北以辅主人也人义皆宾主有事祖斗有数曰胜胜利而将之以敬曰礼礼以体长幼曰德德也者的余生也故曰古之学术道者将以德生也是故圣人物焉既见既酒敬礼也既废常礼也萃酒成礼也于席莫言是席之正非专为饮食也为行礼也此所以贵礼而见才也促至至时于西街上言是席之上非专为饮食也此先礼而后才之意也先礼而后才则名作敬让而不争矣相饮酒之礼六十者坐五十者立是以听正义所以名尊长也六十者三斗七十者四斗八十者五斗九十者六斗所以名养老也名之尊长养老而后乃能入孝弟名入孝弟出尊长养老而后成教而后国可安也君子之所谓孝者非家治而日见之也和诸乡社教之相饮酒之礼而孝弟之行礼矣孔子曰无关于乡而知王道之意义也主人亲素宾及戒而众宾自从之至于门外主人拜宾及戒而众宾自入贵贱之意别矣三一至于皆三让以兵身败至献仇辞让之节凡及戒审以至于众兵身受作祭力引不作而降龙杀之一别矣公入身歌三中主人献之身入三中主人献之间歌三中和乐三中公告乐备岁出一人杨志乃立思正焉知其能和乐而不留也兵仇主人主人仇戒戒仇众兵少常以始终于卧喜者焉知其能地长而无疑矣将说句身作修绝无数饮酒之节朝不废朝末不废系兵出主人拜送节文中岁焉知其能安宴而不乱也贵贱名龙杀变和乐而不留地长而无疑安宴而不乱此五行者足以正身安国以彼国安而天下安故曰无关于乡而知王道之意义也乡饮酒之意立宾以向天立主以向的社戒尊以向日月立三宾以向三光古之治理也经之以天的祭之以日月参之以三光正教之本也哼狗于东方祖阳气之发于东方也喜之在坐其水在喜东祖天地130之左海也尊有玄酒教名不忘本也
兵必南向东方者春春之为炎蠢也，产万物者盛也，南方者夏夏之为炎甲也，养之长之甲之人也，西方者秋秋之为炎愁也，愁之以时察守义者也，北方者冬冬之为炎中也，中者藏也。是以天子之力也，左圣乡人右翼被藏也，借必东乡借兵主也，主人必居东方，东方者春春之为炎蠢也，产万物者也，主人者造之，产万物者也，月者三日则成，破三月则成，时是以礼有三，让建国必立三，清三兵者政教之本，礼之大餐也。设义设